太阳花反服贸学运持续占据立法院。今天传出台北市警方着政报装等候指令可能清场，不过警方稍早受访时表示未接获驱离清场讯息。虽然学生稍早已经在院内进行攻坚演练提高警戒，不过台北市警察局中正一分局副分局长李全哲受访时表示目前没有接到这样的讯息。退服贸，退服贸。